鸡蛋你还在煮着吃吗？今天教你一个不一样的吃法，这样做比买的还要好吃。新鲜的鸡蛋加入1小勺的盐，适量的清水没过鸡蛋，给它洗个澡，把表皮洗得干干净净的。然后另准备一个盘子，咱们把盐倒进去，让刚才清洗的鸡蛋裹上一层盐，尽量抹得均匀一点。另外准备电饭锅，底部铺上一层纸，然后倒一点点的山泉水，没过纸巾就可以了。再摆上刚才裹好盐的鸡蛋，摆得均匀一点。摆完以后，再撒上一层烧烤料，没有烧烤料也可以放五香粉。电饭锅按煮饭键，没有煮饭键按蒸煮键即可。鸡蛋最好吃的做法一定要试一试。鸡蛋煮好以后，咱们用祖传的擀面杖给它一个个敲碎，打开看一看里边的效果，里边的皮儿非常的好脱，口感有一点点微咸，然后有点烧烤的味道，有点像卤蛋的感觉，这样做非常的好吃。喜欢的家人们去试做一下吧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